兄弟们看一看啊，我们的雪屋啊，来往里头进来，摄像师，看看咱们的雪房子啊，这个是一个走廊，然后这边是一个大间啊。有喜欢这种生活的啊，照着屏幕怼两下子，然后看咱们在这里的生活啊。再看一看这个大间啊，这里是一个大间，喜欢东北玩雪的，双击加关注，看我直播。没毛病啊。